总之呢，因为虫族的入侵，让各个边境星球的指挥官不得不向外提出救援。至于为什么他们会向外提出求救呢？那是因为现在的政府就和前政权一样，把军队调回去保护主要行星。随后，雷诺接收到了阿格利亚星球的求救讯号，并带领着突击队协助难民撤退。当成功带领难民离开星球后，艾瑞尔·韩森博士为了对雷诺表示感谢，于是决定以身相许，并没有。等一下，我玩过大部分的游戏，他们完成任务的奖励不是武器就是经验值，怎么这一次换成送美女了？好，就这样，海伯利2号迎来了新的科技顾问。这位女博士将与船上的科学家伊冈斯特曼合作，共同提升雷诺突击队的科技水平。随后，刚打赢一场胜仗的雷诺发现他的资金不够了，于是他接触了盖布瑞托许，并准备拿起他的镐子开始挖矿。就在众人拿着镐子来到目的地后，映入眼帘的是一颗满是岩浆的红石星球，这让雷诺意识到，原来他们要挖的是玉髓，并没有。等一下，我怎么活生生的把星海争霸讲成创世神？